大家好，我是酱油，今天来和大家分享我跟团子一起去韩国的故事。因为疫情原因，已经好几年没出国了，所以这次一决定去韩国，一个我们之前都没去过的国家，真的是让我们非常兴奋和期待。然而这一次去之前也发生了一些小插曲，下面就是我们发生的一些故事。在决定去韩国后，首要任务就是买机票。酱油，我们这次去酒店好不好？这样行程比较不会那么赶，而且这个时候机票价格也比较好。好啊，我去跟我主管确认，若时间 OK， 我们再订机票。酱油，已经过去三天了，你跟你主管确认好了没啊？还没，我再去跟我主管确认。若时间 OK， 我们再订机票。喂，酱油，机票请假了。没错，因为我没有及时的去确认可以请假的时间，所以机票就涨价到超出我们的预算了。后来没有办法，只好改搭其他班机，行程也从九天降到七天。哎呀，有买到合适的机票就好了嘛。我原本想要这样安抚团子，但只要想到团子，想到他没办法去首尔大公园看动物，没办法搭缆车，没办法去单身级地狱里试训的餐厅，我就觉得我还是闭嘴就好。虽然订机票时出了一些差错，但最后还是顺利买到了。团子更是决定不浪费任何时间，把所有行程都塞得满满的。然而正当我们欢欣欢喜的准备时，您的机票被延误了哦。起飞前两个礼拜才知道我们的班机被延误了一个小时。如果这样算到韩国，我们下飞机都快要七点了。从机场到首尔市中心至少还要再一个小时，这样都快八点了。然而韩国绝大部分的店八点就关了，意思就是我们第一天基本上就这样报废掉了。但是这也是没办法的事情，我们只能接续后面的安排，但命运似乎没有那么容易放过我们。买的饭店有送机场接送，规则是需要我们自己打电话去跟韩国的计程车公司预约，然后当我们按照指示于起飞前一个礼拜打国际电话去预约时，订房网站上的号码是空号，不管是我们自己打，甚至花钱去请在韩国的台湾人帮忙打，结果都打不进去。我们一直弄到出发的前三天，实在没有办法的我们只好跑去跟订房网站说，好险订房网站回复的还算及时，结果最后是要我们自己去预约机场接受，之后再拿凭据实报实销，真是谢天谢地。当天我跟团子分别是从不同的县市过去桃园机场的，我搭高铁，团子则是搭客运。等到出发前一天，团子准备去买客运票时，才发现全部客运票都被订满了，距离出发剩不到24小时，团子最后到底会怎么过去机场呢？下期待续。